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发表到美国总统拜登上任了后，美国头一份中国政策，佮一摆讲到美国的一中政策是无改变，是中国想要切断台湾佮世界各国的关系，阻碍台湾参加国际组织。学者就讲，美国求台湾来做伙对抗中国，台海关系是毋是会更加紧张？值得观察。美中关系以此竞争合作的局势。美国总统拜登伫个进前讲会用军事来护台，引起热议了后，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伊发表美国上新的对中政策演说，讲到美国未甲中国起冲突，也是讲发起新冷战。布林肯伊强调讲，美国的一中政策并无改变，颠倒是中国有改变，对台威胁加真大，强基差不多是逐天拢来扰乱台湾。中国想要来扎断台湾和全世界的关系，伊想要来阻止台湾参加国际组织。While our policy has not changed, what has changed is Beijing's growing coercion, like trying to cut off Taiwan's relations with countries around the world and blocking it from participating in international organizations. And Beijing has engaged in increasingly provocative rhetoric and activity, like flying PLA aircraft near Taiwan on an almost daily basis.布林肯伊嘛直接咧讲，美中关系是世界上上界复杂的国际关系之一。美国无意思讲要甲中国排除伫个全球经济体以外，嘛愿意甲这个气候变迁的议题和中国来合作。不过未牺牲原则。讲到美台的关系，布林肯伊是讲，美国的做法即几落十年来拢无改变，同款会刷咧来提供台湾有够厉害的自我防卫能力。美方他们在事前已经分别在华府以及台北就国务卿演说向我方来进行详尽的简报。外交部我们乐见布林肯国务卿再次重申美方坚守对台湾的安全承诺。美国的对中政策包含核实美国国力，还有和盟邦伙伴做伙来打拼。学者分析说，美国用行两步退一步的方式来经营美中关系，邀朋友来围炸中国霸权的扩展，台美关系升温就是一个上佳好的例。不过安尼恐惊会让中国来反感，台海情势发展趋向是不是会恶化去，这值得关心。现在呢，只是量的增加，也就是说，跟美国的盟友呢是在团结合作。抗中的这个部分呢，就一直在加码，那这个就是我所谓的量的增加。那量的增加是不是到了一个定点了以后呢，会产生质的改变？这个就我们还要继续观察。立委赵天麟伊表示讲，美国对中政策拢是维持一致的，不过伫个态度甲战术顶端是会愈来愈清楚，还佫会愈来愈强硬，反映中国会想讲要来改变现状的这个区域政权。外交部表示讲，会刷咧和美国，还佮其他理念相外的国家来搭马合作，共同来对抗中权的混跨。记者综合报道。